怎么忍心居高临下的就一脚踩碎他的饭碗？我卖1000块1斤的桐木关正山小种都不够胆把等级打成特级，董老板138块1斤半的正山小种就敢打着特级资格来销售。如果让消费者认为好茶这个价是正常的，如果89块钱3只的大别山麻番鸡也让消费者认为好鸡这个价是正常的，虽然它对品质极好、价格极高的茶叶和鸡的销售并不会产生很大的影响，但是那些卖200块1斤、300块1斤的正山小种卖给谁？那些100块钱3只、150块钱3只的鸡卖给谁？而种植这种价格的茶叶和养殖这种价格鸡的农户，恰恰就是我们国家最底层、最辛苦，也是数量最庞大的劳苦人民。当董老板在直播间里把茶叶的价格和鸡的价格都砸到地板上，还卖出巨大销量的同时，你们知道要干掉多少卖普通茶叶的茶叶店和菜市场卖家禽的商户多少天的收入？你们知道吗？他们每一天就靠那么一点点微薄的收入来养家糊口，而我们口口声声要为天地立心、为生民立命的董圣人，怎么忍心居高临下的就一脚踩碎他的饭碗？董老板，你说你这种行为会不会比卖1万块1斤以上的茶造的孽还要更深？